日用品店突然冒出火光，橘红色火焰越烧越旺，火势蔓延到架上商品，现场浓烟密布。业者下班后接到消息赶来，明明里面没人，怎么会突然起火？满地都是烧到焦黑变形的后背包，这是店内的热卖商品。火调人员到场见识，光用看的还不够。锯开后背包，找到可疑装置，疑似是可以远端操控的定时引爆器，类似发爆器那种的，可能是起火装置。这个东西不是我们店内的东西。后来警消去检查那个财政，发现有异样的。火警发生在7号晚间，台北市内科园区店家调阅监视器，发现案发前一名全身包紧紧的男子来到店内，试背三款后背包，每一个都打开摸一摸看一看，还曾蹲在架子后方长达1分钟时间。他6点多上门，逛了10几分钟后离开。1个多小时后店面起火，业者推测最可疑的人就是他。就全身包起来，然后他那时候有看到帽子掉了，然后他顺其遮住脸，然后赶快把帽子捡起来戴在头上。看监视器就觉得很可疑的动作，加上他刚好躲在死角，刚好店员都是在看其他地方，包包换一下塞在最里面。放在桌面上的后背包被烧到融化焦黑，加上仓库内的商品被烟熏到也不能卖，粗估烧毁100个，以最高单价1个10000元计算，这把火烧掉100万元。接下来要清理重新装潢，至少得停业好几天。是不是人为纵火？没厘清前，业者难以安心。TVBS 新闻陈荣桓、陈昭仁、简玉琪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